涨福气，旺福气。周六早晨哪里去？福到你家真有趣。欢迎收听《福到你家》。只要心门开，福来好自在。各位的朋友们，大家午安，又来到了周六的时光咯。欢迎各位的朋友们持续在锁定每周六正午11点钟到12点钟由天远文化所赞助播出的节目《福到你家》，我是主持人子荣。节目的内容非常的精彩咯，先来听到这首音乐作品，是来自太阳圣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好听音乐《爱长心田》。在音乐之后，就来进行今天的书籍导读，跟大家分享幸福跟着来。生命就在呼吸之间，妙龄无就在一念之间，爱恨就在无常之间，心心相连天地间，幸福绵延，总是有缘，苦涩化成甜，刹那之间，生生世世如绵延，回眸瞬间，就种个善缘，携手走好每一天，爱长心田。继续再回到每周六中午11点钟到12点钟的福到你家的节目，在我们的节目第一个单元都会来为大家一同导读到的是太阳圣德导师所出版著作的书籍，而之前完整跟大家分享过了《超级生命密码》这本书，那也欢迎大家呢可以在 Podcast 当中搜寻福到你家节目，就可以听到先前所有的导读书籍内容咯。而近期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本《幸福跟着来》，是透过了读者提问导师回答的方式来分享内容，而已经跟大家分享到了第三章节和谐人际咯。持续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一本幸福跟着来的第三至26章，命盘是累世因果的总结。而读者提问说，最近准备结婚，找了位大师算好日子，结果大师说我和男友八字不合，甚至说是断头婚，这样的说法让人心生恐惧，但又不想因此放弃多年的感情，我该怎么办呢？而太阳圣德导师解答说，人们今生的剧本是按照命盘所规划，命盘是累世因果结论的总和，今生是命盘结论的课题重演，因此按照八字易经可以推算天命，而先天命是因果的结论。比如有些人被推断不适合早婚，不然不利于婚姻稳定，这些是根据先天命得出的结论。一般来说，现今所经历的缘在命盘里都清晰可见，命盘能否调整，命运能否改变，建议你先从学习超级生命密码开始修行。超级生命密码系统与算命大师的方式不同，讲究将先天命和后天命融合后改善命运成为好命。譬如已经定数的相克能量场，需要你的修为超越相克的能量，克就不容易有失力点。按照正确观念、做法以及调动天地能量，开始调试补足命运裂痕。无论这一次婚姻是进或退，能按照方法运用自力得到天地能量辅助，将化解原本命运的不完美。至于最后是否能达到圆满，去看每个人认清天地真理与努力的结果咯。回眸瞬间，就种个善缘，携手走好每一天，爱长心田。而
而在今天节目当中为大家一同来导读到的是幸福跟着来的第三至二十六章，来谈到了就是呢我们命运八字上面的关系。那当然我们先天命和后天命的不同，那如何去做这样子一个调和，其实真的需要透过了更多的一个如法实修的方式来进行圆满。但是呢要如何真正的落实圆满，还是要看大家每个人不同的努力用功程度而定了。所以呢就跟大家分享的是三至二十六章读者提问还有导师回答的内容分享。而在节目当中除了会为大家导读到的是太阳圣德导师所出版的书籍之外，也会在节目当中邀请到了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的学员们一起来分享他们自己的一个实际经验了。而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我们为大家邀请到就是全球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的学员月琳来到节目当中跟大家分享。月琳你好。子龙好，福到你家所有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月琳。在我们的超码的一个学习当中啊，每个人的身上呢都会有不同的故事还有礼物。那像是月琳您还记得当时是在什么样的一个机会之下来认识接触到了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吗？我记得我是在2017年的时候呢，将近工作15年的同事，因为月琳呢曾经跟他共事15年，那我离职了，他找我出来吃饭，结果呢他就发现说我怎么会跟儿子在街上有扭打的行为。那他自己接触到超级生命密码，他觉得说这个可以帮助到月琳哦，所以呢他就介绍月琳超级生命密码系统。那我也因为这个同事的关系让我可以来到超码这个爱的大家庭学习哦。哇，真的跟自己的家人尤其是儿子呢在街上扭打，哇，那个真的遇到了问题可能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以解决和控制。不过呢其实就透过了同事这样子一个介绍来先浅初步的认识到了超码之后，哇，感觉呢也进入到了一个新的领域咯。那是不是也在后续也越来越有兴趣或者是找到了一个方向然后进而来做学习？所以呢除了看看书籍啊或者是听到了导师在网络上面的一些课程活动之外，也渐渐的来加入到了一个实体的活动，来一起透过了一些线下的方式来认识接触到了更多的超码内容呢。接触到超级生命密码之后呢，他就告诉月琳说现在刚好有老师的一个活动哦。那我记得我第一次是在2017年参加了因为爱这个活动，那当时是在科技大学，月琳呢其实就是非常的简单的相信哦，因为呢月琳会去参加真的单纯就是相信一个人而相信。那我去参加就发现说这首因为爱让我觉得听得让我觉得很舒服，再者呢我觉得现场的一个志工朋友们都非常的热情，而且呢非常的谦卑，让我觉得这个团体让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可以接触的一个团体哦，不像人家外面好像那行销一样一直在推销推销。那第二次我的参加呢是在也是在2018年的时候参加了因为爱而富有这个课程哦。那当时也是有音乐会，月琳去听的时候就发现为什么我会莫名其妙我居然会哭，而是呢音乐呢就是好像疗愈到我的身心灵，好像我们讲身心灵的一个部分，我的灵性找到家的感觉。那种哭就是真的很感动的一个哭哦。那我就觉得这个好像就是我要的一个可以来帮助到月琳哦，因为我是在亲子问题卡关。那的确呢辛辛苦苦生下的孩子呢会让自己呢有这样子好像就是生活一直在过不去。为什么呢？因为我是两个多月就开始安胎，而且当时月琳是一个高龄产妇哦。那也因为呢透过在超级生命密码的学习才有后面的一个奇迹的一个出现。对，感觉就是亲子的问题真的是最难以解决的，因为这个血缘的关系到底该如何割舍，或者是要如何去好好的做这个圆满，其实真的是很多的家庭当中的一个大课题哦。不过其实月琳刚才其实也说到了，哇，没想到呢跟自己的儿子亲生的儿子还会在街上扭打，到底是两人双方发生了什么样的一个纠葛和关系才会进入到了如此的一个境地，那后续又是如何透过了超码的系统来得到这个转换的呢？因为呢月琳两个多月就开始安胎哦。那别人的一个安胎哦可能是
一两种药就可以搞定。那月龄呢很辛苦，居然可以安胎将近七个月，整个吃喝拉撒睡全部都在床上度过，同时呢是用了四种的一个安胎药。那这么折腾呢，月龄生下来之后呢，想说孩子应该是来报恩的，可是殊不知月龄跟这个孩子居然是格格不入。因为呢我的个性比较是阳刚的一个个性哦，因为我爸爸在我十八岁的时候呢，其实那时候就是因为意外过世。那月龄第一份工作又在急诊室哦，那因为是双重的一个因素，造就我比较刚烈的个性，而且我急性子。可是天地却赐给我一个慢郎中的儿子，举凡洗澡、吃饭、睡觉、写功课，可以从半小时叫到四个小时，所以呢，家里就常常有这些争吵的纠纷存在哦。然后呢，我自己是护理师，我常常会用我的爱心耐心来对待我的病人跟家属，可是呢不知道为什么对孩子就是很没有耐心。也因为这样，先生跟我说，为什么你都可以把爱心耐心给你的病人家属，你就不能好好对待你的儿子吗？也就这样子，我们家就常常在上演三天一小吵，五天一大吵，甚至还外加宵夜。那儿子呢常常就跟爸爸说，我要换妈妈。那我就说，你要换妈妈，我更想换儿子，那我们两个来互换嘛，互怕互，就这样子哦。那搞到家庭每天就争吵不断，月龄呢也因为这样没有办法一夜好眠，常常就是隔天还要收拾自己的情绪去上班。所以家里真的整个是乱糟糟吧。这个真的是一个很大很难解的一个问题。哇，没想到呢想要换妈妈这样子的话都说出来了，这其实真的是很难解的一个状况和难解的一个亲情的一个纠葛。但是后续是透过什么样的一个契机改变，可以修复了家庭的关系，那现在跟儿子的一个相处又是如何呢？我非常感恩就是我同事的一个介绍，然后呢当时我去参加读书会，那大家呢都在发心在读《超级生命密码》这本书，他们说答案就在这本书中哦，只要你打开心门。那月龄呢也跟着大家在学习，就发现说，以前月龄只要不顺遂，那因为孩子的问题，月龄都去求神问卜啊，结果都发现这些都没有办法改善自己的生活境。后来呢，真的超级生命密码可能就是月龄在走投无路的时候一线希望。所以呢我跟大家去读书会，我就发现哇，原来放眼望去苦的人比我们更多，可是可以运用超级生命密码里面的基本潜修步骤一二三，让他的生命翻转了。那月龄就告诉自己说，别人可以我也可以，那我也要来尝试。果然呢就发现里面的一个导师的微言大义哦，还有利用弟子规来改变自己的一个习性。因为呢原来我们都是把自己呢看得很重，都一直觉得是别人的不对。那月龄也透过学习之后来改变自己的习气，行有不得反求诸己，毕竟是孩子，我们不能用自己的行为标准来要求一个孩子。那当月龄愿意去改变自己的习性的时候呢，反而呢可以跟孩子用沟通的方式，自然而然呢我们的情况就有改变。那现在跟儿子或者是跟老公的相处应该都没问题 OK 了吧？以前跟孩子呢，其实我都觉得我的孩子只有睡觉的时候呢才是天使哦，醒来是魔鬼。可是透过自己的一个反求诸己之后，用爱与感恩在生活当中，我发现呢孩子其实是很可爱的，所以自然而然跟孩子在相处的部分哦，就可以以前是仇恨的关系，现在就像哥们。那月龄真的也透过在超级生命密码，尤其是德香女人花哦，因为以前很喜欢跟先生争一口气，对，那争赢了之后又怎么样呢？只是让彼此的一个嫌隙更深哦。那当时真的也常常把离婚挂在嘴上，只是考量孩子还小。可是呢我发现德香女人花帮助月龄好多，因为以前都扮错角色，总喜欢扮阳刚的角色。实际上呢男性属于阳刚，女性属于阴柔哦。那月龄呢真的透过这本书开始从内而外的打造，甚至呢我们知道一切都是能量的幻化，当月龄能量提升的时候呢，真的非常感恩导师的教导，让月龄透过学习之后呢懂得适时的闭嘴。当我们闭嘴之后，其实我们不是输了，而是呢当我们智慧提升，
让我们对事情的看待处理更加的圆融哦。所以我们现在的家里的相处的一个方式哦，以前天天吵吵不完、现在几乎没有什么吵架的时候哦，非常感恩在超马的学习呢。我真的是太大的一个转变了，家庭关系变好了。那当然呢，在不管是其他的一个面向啊，或者是在哇生活当中真的、阳光了起来。那像是在其他的工作的面向上面，月龄是不是也有所不同的翻转和有所不同的改变呢？是的，因为在工作上对我来讲注意很大哦。因为呢，我们说在超马学习会比别人多了很多很多的一个好运哦。以前还没有学习超马以前，月龄真是一个劳碌命哦。发现怎么好像大家上班都还好，只要我上班都好忙好累哦。那后来经过在超马的学习呢，真的智慧能量提升不一样，因为有天地的祝福，有太阳公公可靠，有导师的教导呢，我发现呢，我整个一个生命是大翻转。那因为月龄现在是学校的护理师哦，我发现很多学校会一直在叫救护车，可是月龄在这个部分呢、有很大很大的一个优势，就是我没有叫过救护车。再者，我们每个学期都会做学生伤病的一个报表统计，跟我学校班级数一样的，他们的伤病量会到5000多，月龄的伤病量不到2000。其实呢，真的没有天地的祝福，一切何来风呢？所以非常感恩，就是在这边的学习，让我的受益，不管是在我的家庭、我的工作、亲子关系、夫妻关系都有很大的注意，包括我自己的妈妈，连身体的状况都有很大很大的一个改善哦。所以真的很开心，在这边的学习让我真的是天地的礼物，讲不完。真的只要打开心门哦，其实生命奇迹总是你哦。真的感觉呢，在这个生活的面向上面，也透过了超马的一个积极的学习，然后还有反求诸己啊，我们在生活当中所做的一个功课呢，发现这个礼物真的会接踵而来，改变了我们的生活，改变了我们身旁所有的一个好事物哦。那时间呢还有一点点，那是不是也请月龄来最后跟我们的听众朋友们一起来分享哇，这个学习超马的历程，其实到现在呢也还蛮长一段时间，是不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心得收获想要来跟我们的朋友们一起分享呢？我觉得就是当我们每个人来到这个世界上都有他的一个人生课题，不管你现在是正在经历我们讲前观、情观或生死观的一个困顿，一定要打开心门，让自己有一个尝试的一个机会哦。那这时候呢，也是告诉我们人真的就是简单相信、听话照做。当你心门打开的时候，其实你可以感受到天地源源不绝的爱哦。那只要我们透过书中导师的微远大义的一个学习，只要你有心，天地必有情。那月龄呢，真的就是不止自己，我发现呢，其实每天在这个世界地球上呢，其实都有很多因为超马学员的一个真心实修实练哦，其实真的他翻转他的生命，而且有很多很多的一个奇迹出现。所以真心邀请大家不妨打开心门来做做实验，因为超级生命密码没有任何的宗教色彩哦，一切就是自己的一个真心科学实验，来感受到你生命的一个奇迹的一个转变。相信呢，在我们改变我们的心、我们的思维、我们的逻辑之后呢，其实你会发现生活境有很大很大的一个不同，而且是让我们趋向幸福之路。所以真心邀请大家一起加入超级生命密码这个爱的家庭来学习哦。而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非常的开心可以邀请到了全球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的学员月龄来到节目当中跟大家分享。月龄，谢谢你。感谢子龙，那感谢各位的聆听哦，祝福大家哦，感恩哦。再次感恩月龄的分享，而紧接着先来听到这一首好听的音乐作品，稍微的休息一下咯。来送上这一首是来自太阳盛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一生为爱守候》。在音乐之后就来进行今天的富足人生千百万的单元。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来跟大家谈谈这个主题，就是多做多得到底是不是一个真理，还有我们每个人都可以落实在我们生活当中的一个观念呢？到底我们要如何透过了智慧的提升，让我们的做真的有所得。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就请到了太阳盛德导师来分享了，而紧接着先来听到好听的音乐之后休息一下，再进入我们今天的单元了。一生的守候，因为你一生为爱守候，我愿意彼此相依，真心相信。
是足以，因为爱守护传奇，从今值得珍惜，用挚爱的心守护着你，但愿你也会心想起。如何得到快乐？如何不为钱烦恼？如何与人沟通更顺利？如何才能拥有精彩丰富的人生？所有你想问的，所有想知道的解答，都在《富足人生千百问》。FM 104.1正声台北调频台持续再回到节目当中，我是子荣，进行今天的富足人生千百万的单元，带着大家一起来回顾了我们在人生当中遇到了非常多不同的一些话题，不同的课题，我们要如何用智慧来做解决呢？而今天的一个题目啊，要从一个国中的会考当中的作文题目开始哦。什么是国中会考呢？现在呢，国中生哦，在台湾要考着高中，我们需要经过这个考试的项目就叫做会考。那一样嘛，要分非常多的科目，在当中呢，国文的作文今年的题目叫做多做多得。这个题目其实在考试当天考完之后一公布啊，哇，真的也引起了蛮多不同人的讨论的、哦、大家可能对于这个多做多得都会有不同的一个想法，或者是不同的论述。不过呢，到底我们人生的过程当中，我们要如何用着智慧来多做多得呢？这其实也是需要更多一些的理想哦。所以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持续邀请到就是全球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精神导师太阳升的导师来到节目当中跟大家谈谈这个题目。导师好。子荣你好，及所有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好，像是这个题目啊，就是多做多得嘛。其实像是这个题目呢，我们都会跟很多我们自己的生活经验来做结合嘛。像是在小的时候啊，老师都会说啊，就是能者多劳啊，就是可以的话就多做一点吧。其实我觉得很多人还是有这样子一个意识啦。不过多做多得有的时候可能也会有一些些陷阱。像是呢，前几天啊公布这个国中会考的一个成绩放榜之后，其实呢也公布了一篇算是呢满积分的一个作文的一个楷模。这个女生呢，陈同学、哦、她就写下了她自己的一个心路历程。她觉得呢，多做多得当然是好，不过呢，她也说因为啊自己的个性呢比较乐于助人，所以承接了班上非常多的一些事务啊，然后社团相关的活动啊，然后老师也很信任她，交给她了非常多一些公共事务要她去做。那她就说她自己的业务量太大了，反而因为着这样子一个多做多得的一个想法，所以让他自己有点分身乏术。他自己呢睡眠也不好，然后父母也不是很谅解，那超出了自己的负荷，所以他觉得这个多做多得好像呢不一定是跟自己可以得到的成就可能可以成正比的。所以其实哇，每个人对于这个多做多得的想法其实都不太一样耶。倒是子荣今天有这个题目来讨论啊，那我要问子荣啊，那你觉得呢，多做多得到底是对还是错？我觉得在某一个自己身体还可以负荷的范围，就是做到某一个极限，我觉得是好的。但是我觉得超过极限好像真的会跟这个陈同学一样，就是让自己呢身心疲乏，可能睡不好啊，然后导致了自己课业也怠慢啦，可能工作也怠慢了，反而可能也会有不好的效果。所以我觉得好像真的像这个同学讲的，好像有一个极限我们自己要去衡量和拿捏耶。所以我讲这个题目啊，如果把它公诸于世来做辩论呢，我相信不同的人他有不同的角度、不同的经验、不同的逻辑，所以最后呢一定会有人说对，有人说错，这就是几家欢乐几家愁啊。嗯，代表着什么呢？代表着很多人原先也有这样子的理念啊、多做多得多做多得，但是有些人真的就是达到了多做多得，哇，因此而意气风发啊，这个前途光明啊，他就说对，这句话真的没错，真的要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对不对？那另外一批的人呢就会觉得说，嗯，你们都会喊，但是呢真的去这个实际的生活或者是工作上真的是多做以后呢，不但没多得，
而且让自己带来了无限的厄运也有，嗯，对不对？可能。所以当人的经验不同的时候，这个切入的角度不一样的时候，大家都会侃侃而谈。对，所以不禁纳闷的要问啊，为什么呀？为什么？同样是人，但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好的理论上呢，大家的经验是不一样的。嗯，那到底是这句话错了呢，还是到底是哪个方向我们没有掌握到？对，我觉得这倒是蛮耐人寻味的。嗯，真的，因为像是我小时候也是被这样教育长大，就是能者多劳，所以其实真的从小到大，不管是自己在课业上面呢、啊，或者是在可以帮忙，比如说班上啊、公司的各个事务，真的都会努力的去达成。那其实真的也会有非常多的一些为难的时刻，可能你现在时间呢已经有一点不充裕了，可能要做很多事情，然后还要做其他一些原本既定的一些行政的工作，但是可能不管是主管啊或者是同事又要叫你帮一个忙，而这个忙呢可能又要让你再花一点时间，那这样子其实有的时候啊，很多事情不是不愿意帮忙，只是呢时间上面的堆叠有的时候真的会超出自己的负荷，所以其实真的我觉得好难哦，这个选择是不是子龙也觉得好难？对、啊、哦，这个就是呢，是不是后面有什么样的一个前提才会让人好多做多得？嗯，那怎么样的时候是让人怎么样努力多做了好多，比别的同事都要多做好多，但是升官的是别人，嗯，会不会这样子？也有可能，是不是？我想在各个公司行号、每个同事的际遇都不一样，嗯，那为什么有些人做那么多他也没得到他该得的，但是有些人就进了公司以后就是这个一路啊官运甚好。我相信我们在这边讨论的时候，很多听众朋友们听到我们的这个内容啊，很多人会心有戚戚焉啊，会觉得哎呀，在我的身边好像也看到这样的实例，是不是、嗯、那就实在是令人，是不是要来探讨一下为什么呢？为什么呢？那我一直问为什么，但是呢在我们的这个忙碌的红尘中，是不是大家都有想过为什么呢？嗯，归咎到最后他一定会说啊，就因为他运气比较好啊，所以他多做了所以他就多得嘛，那我们就运气差嘛，做那么多老板就觉得我们是理所当然，像只小狗一样，所以到现在还是可怜兮兮苦哈哈，对不对、嗯、所以他可能他的结论也只能这样安慰自己，否则他有什么更好的结论呢？这也许就是一般世人在这个课题上面、他怎么想他都觉得为什么呢？为什么？有很多的为什么想不通、嗯、但是在运转上他又看到这么样的现实，有的时候会觉得是不是真的不公平。那这里面就真的是我们应该来好好探讨这其中是不是我们有很多地方没有注意到的。对耶，那就是今天的我想这个节目的重点咯。嗯，因为像是呢我们在生活过程当中真的有非常多真的很难以马上去做判断和抉择的事情，不管是在生活的过程啊，工作，或者是面对到了这些人际的压力，我觉得像是多做多得什么一分耕耘一分收获这样子一个话，我觉得压力最大的应该就是在人际上面的压力了。比如说朋友啊或者是同事要你帮忙，那你就觉得说啊，虽然说自己非常的忙碌或者是这个时间嘎不过来，但是呢又有这样子一个人情的压力，所以好像呢就也落入了这样子一个不得不帮忙的一个状况当中。不过呢有的时候啊尽管呢想拒绝，但是可能我们也不好意思开口，或者是呢找不到一个好的一个方法来开口说明，所以反而呢这个压力呢就落在自己身上了。别人要开口帮忙，他当然一定也是遇到了某一种的困难，但是呢你自己也遇到了困难，但是没有办法开口，哇，这样子一种状况我们应该如何是好呢？其实子龙在讲这些啊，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刚好是来的正巧，你就刚好没时间、人家要你帮忙，对，然后就产生误会了、对不对、没错，心中就可能结了一个梁子，是不是？嗯，那有的时候呢某个人他真的就是想要献殷勤，帮老板做了很多、那老板也知道他做很多，但是老板就是不领他这个情、那你说是不是很奇怪？对，也是。那我看了那么多不管是来求教的读者或者是在很多机会点把很多人的这个故事再拿来在台面上好好的品味一番的时候
你用大数据来分析呢，往往就说一个人的一生呢，你会遇到很多的机会点，而那个机会点也许是让你做白工的机会点，就说做了多少都没好事都没你，就等于做白工了。那有没有这种机会呢？也许有，是不是？那有些人呢，他可能遇到的机会呢，是刚好在那个刹那间，他所做的这样子的一个勤劳积极有为呀、所以呢，不管是他的上司还是什么样的部门呢，受惠了，刚好应到对方就是急迫需要这样子的一个答案的时候，就刚好很应景了，所以对方可能就会把你的这样子的一个丰功伟业啊记在心里，那就是建设性的一条。那是不是有这么好的运气，还是每次都是不痛不痒？对，这些东西呢，其实跟个人的际遇是有关系的。那这里面呢，又跟个人的能力是有关系的。对，没错。你说机会点有这么多，但是机会点来的时候，有些人没有掌握到，他做是做了，多做他也多做了，但是他没有 touch 到那个重点，所以别人认为他也是努力的，但是可能真正整个事情的这个全然度，他可能只有做50%，还有50%还没解决。对，所以做的这一方，他觉得我这么样努力了，这为什么公司啊、老板啊、同事啊都没有领他的情呢？是不是？也是。那有些人呢，他的能力足，而且他看得懂，他这个等于是一刀切入啊，就切得恰到好处。那别人就对他刮目相看，也是。那是不是有这种爱财的老板，或者是爱财的在机遇中遇到的一些贵人朋友，然后因为你这样子的 smart， 然后又让你和他之间产生好的互动，然后有好的这种消息啊，好的这种进展啊，让你的生命里面因此而丰富啊，这又跟个人的机遇有关系。所以讲来讲去啊，这里面啊，其实都有很多的主观的客观的因素，但是怎么样做成一个排列组合，我看了半天呢，我觉得还是一个人呢有没有实力与否，以及福分与否的问题，是这样子的。我觉得真的像导师所说的，真的非常的好，因为有些人呢，可能他做了很多，不过他有些的事情只在长官或者是主管面前做，然后他觉得说哇，你好像感觉是一个很勤劳的人，但是呢，就私底下可能在做其他的事情的时候啊，能推则推。其实这样子，其实同事之间呢，观感也不是很好。不过呢，就像导师所说的另外一面就是呢，有掌握到了机会，而且呢是本身底子就很好非常的有实力，那他也可以把握到了每一次不同的机会，然后呢真正呢可以帮助不管是部门啊公司啊在生活的状况呢得到了一个调整，然后呢是真的发挥出自己的实力。所以这样听起来，其实我们平时这个基底就是要好的，你不能说就是某一个机会你想要好好的把握，然后呢就希望呢可以因此呢大展宏图。其实哇，这个发现这个多做多得，其实也是一点一点累积的，不是说哇我们某一件的事情刚好呢我们做了一件大事就一定可以得到了赏识。所以其实啊，这个什么滴水穿石啊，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也倒是。是，那有时候呢，就有些人觉得我多做了怎么还没得，对不对？他起了烦恼心，殊不知呢，后面一个大礼物本来要给他的，就因为太急了，所以人家一看，哎呀，这么没水准，算了，礼物也不给了，也不谢了，也是。那因此又擦身而过一个好的机会点，也有这种人。对。那你说什么时候应该是要怎么样掌握，应该怎么做，然后应该怎么样的把握？其实这些呢，跟个人的这种视野人事的一些种种的经验啊、见识啊，各方面其实是息息相关的。那这里面有跟学习是息息相关的，所以虽然我们这个大学毕业啊、研究所毕业啊，好像觉得这在学校的阶段就告一段落，事实上呢，我们大学毕业啊、研究所毕业，其实只是学习的一个崭新的开始而已。因为在人生中啊，在各方面的学习里，谁也不知道哪一秒钟会用到哪一段你曾经的学习。所以这个机会啊，永远是留给准备好的人。我想这句话是很贴切。而在机会来的时候，你有底子，你有实力，但是有没有福分，然后让你因此这样的机缘，然后消化掉以后，
变成你人生的养分，这又是耐人寻味的问题。所以其实讲起来它有很多主观客观的条件因素是这样子的。没错，真的有的时候啊，机会来了，如果呢我们没有把握好，或者是没有在日常当中所准备好的话，哇，匆匆忙忙的上线可能有这个机会，但是也不一定会是你的。所以其实呢，在这个多做多得的一个前提之下，其实我们真的要把我们自己的一个基底所打好哦，不管是我们自己的一个实力啊，我们自己的能量，甚至是呢最重要的就是福分了。那我们要如何去做这样子一个人生当中的一个智慧的积攒呢？其实呢需要更有技巧还有方式哦。到底我们要如何来掌握到这些的关键时机呢？我们先来听个音乐稍微的休息一下哦。来听到这一首音乐是来自太阳圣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这次以后》。在音乐之后呢，再度进行到了富足人生千百万的单元，持续邀请到了太阳圣德导师在节目当中为大家做提点。这次以后，我学会多加珍惜，不经一事，总不长一智，终究要珍惜。人生总在这次以后才积极，能不能凡事多加把握，懂得珍惜，生命经典故事就在相信，喧嚣霓虹里都是好课题，转归机里学会拿起，滴答间流的流下泪滴，如何得到快乐，如何不为钱烦恼，如何与人沟通更顺利，如何才能拥有精彩丰富的人生，所有你想问的，所有想知道的解答，都在富足人生千百问。持续再回到 FM 104.1 福到你家的节目当中，我是子荣，进行今天的富足人生千百万的单元，是透过了国中会考的一个作文题目啊，多做多得，开始来谈谈今天的人生大小事哦。在这个题目公布之后呢，其实哦，在网络上面有非常多不同的论述，当然有一方面就是说啊，真的是做了非常多的事情，慢慢的一个累积自己的能量，或者是让别人看见了，可能就有发光发热的一天。但是呢，有另外一方面又来说，这个多做多得会不会是一个大人的话术呢？因为大人都想要让自己，比如说孩子啊，或者是学生朋友们就可以呢多做一点事情，所以呢就研发出来的这样子话语哦，其实呢也引发了真的网络上面蛮多人对于多做多得不同的讨论了。不过呢，其实在这个当中呢，其实我们还是要好好的把我们自己的实力提升之外，也要好好的掌握这个机会。不过呢，机会要如何去获取，或如何去让我们可以有更好的方式来掌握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持续邀请到就是全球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精神导师太阳圣德导师，在来到节目当中为大家做提点。导师好。子荣你好，及所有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像是呢，导师刚才也说到了，就是机会是留给准备好的人。我觉得这句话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以体现出现在时代之下，其实每一个人都要做好了各种不同全方位的准备。尤其是在这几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很多的行业都面临到了非常多的一个挑战。尤其是呢，要做非常多的这一些新的算是学习吗，或者是新的一个转型，其实很多
人在面对这样子一个转型啊，可能就想说啊，算了吧，我自己呢就没有办法，我们的工作一定要这样啊，如果要改变一个方式，可能就生存不下去啊。所以很多人呢就在这样子一个转变当中，就选择了先可能休息，或者是先把自己的事业结束掉了。不过呢，反而有另外一群人，可能因为是这样子一个因缘际会之下，就变成了比如说网络啊，或者是线上的方式，甚至呢也开发出来了更多更方便大众，不管是在居家啊，或者是各个在现在疫情之下呢，我们所需求的一个方式。所以呢，有些人呢就可以掌握到了这样子一个改变，还有这个调整。然后呢，有一些人却因为着这样子一个不管是这个困难或者是磨难，而损失掉了其他一个赚钱或者是有收入的机会。所以其实哇，一件事情就要如何去处理，如何去看待，其实也要更有智慧耶。的确如此哈，子荣啊，讲到重点了。你看，就是疫情期间啊，你看有多少这个公司行号店面啊、有些是因运而生，有些是关门大吉，是不是？那有些人说，哎呀，就在这个不景气的时候，我好好去读个书吧，可能读好书之后呢，有更多的机会。所以有很多人呢，好，因此呢，在走入的校园呢，来做怎么样的一个深造，对，对不对？那比如说啦，就两个人同样是去读书好了，但是一个是知道他自己到底在读什么，他要什么，然后将来他想要在现在读的东西得到什么。那还有一个呢，是为了就是他说要去深造，那我也去深造，结果他也是忙得不可开交，哎呀，白天上班，晚上还要怎么样。结果读也读完了，就出来一看，读跟没有读一样，好像没什么作用。也是。那反问啊，那前面那么忙，在那边读个半天，然后又给自己一个结论说，我现在在这个疫情期间要先读书啊，那读到最后是代表什么呢？所以这个都在读书的过程中，所以大家都觉得我多做啦，本来这个都已经上班了，做事了，没有时间去读书了，那我都多做了这么多东西了，那怎么会后来差一点那么大呢？对，所以有的时候我经常在说，就是说我们人生呢，我们在每一个分秒间都要了解自己到底在做什么，没错，到底在哪一个环节上在努力着，然后我们做这件事情好，它的意义与价值是什么，然后我们应该怎么样的贴切的来做可能性的这个付出与努力，应该要相当的清楚的生命的蓝图，然后在自己的这个不管是身心灵的这个对应上啊，都非常聚合的来做这个可能性的一大步啊，往前迈进，那才有可能后面因此而加分啦、升官啦，发财啦，或者是因此而开了店面了发现哎呀，好家在我有那一次的努力，对不对？对，那就真的有多做多得的感觉咯。否则反之啊，就会觉得哎呀，今生怎么这么命苦，前面不景气，被公司裁员，我去读书，读完出来公司也比其他公司 interview 这么多次也不要我，哎呀，怎么办呢、也有这种人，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其实他差一点就是到底在当下有没有想清楚弄明白到底在做什么，我想这个是重点。因为我发现真的还蛮多人不知道自己到底该做什么，或者是我到底要什么，然后可能就像导师所说的，可能就是别人看别人都去进修啊，或者去读书啊，然后就算是有点跟随着别人的一个方向来前进，但是呢没有真的掌握好自己到底要什么，或者是我们在当中可以真的学习到什么，可以为我们的人生加分到什么，然后好像呢就像是真的多做了非常多的事情，忙碌在学业啊，忙碌在非常多不同的一些工作当中啊，可能忙到最后才发现呢，哇，是一场空。所以呢，到后面尽管呢是多做，但是没有多得的感觉，然后你就会开始来怨对自己的人生，甚至呢是非常的反对这句话，多做多得，因为可能完完全全就是努力的方向错啦，所以你就是做再多都没有办法有所收获。所以这个找对方向和了解自己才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根本耶。对，所以其实啊，你说社会的这种竞争呢，跟每个人的思绪啊有没有想清楚因此在社会上发光发热与否，其实它的关联性也是蛮密切的。但是呢，有时候一忙起来啊，也没办法想那么多啊，就觉得
反正做就对了，多做嘛。哎呀，总是吃的苦中苦，尤其越苦的时候越觉得未来的希望越大，是不是？也是有。结果呢，真的要这个对簿公堂的时候一看，哎呦，那我前面在干嘛呢？对，真的是一无所有，是不是？没错。或者是我就想起以前啊，在某大企业服务的时候啊，我就想起我有个同事啊，在这个公司里面也当个经理了，是不是啊？然后呢，就是不知道他怎么想，就是大家都下班了他呢就是在公司里面忙进忙出，就觉得他非常不清楚的人可能觉得他非常负责啊，他非常杰出但是呢，他这样子的一个表现呢、啊，但是每次在开会的时候，这个大家会议室里面这个被骂的第一个就是他。哇，为什么呢？每次骂他的这个理由呢，都是。做许多事情呢都是有头没有尾或者是什么事情呢弄到最后再问他的时候他一问三不知那就是说他的一个平常的表现和他在开会的时候所交代的东西是两个不能够 match 的画面所以每次开会看到他看到这个同事的脸就觉得哎呀他当然被骂多了所以也是可怜五六十岁了，坐在这个会议桌上了，别的同事坐着就是扬眉吐气的坐着正正的，他呢坐着就是坐在那边好像还是很忙，拿个笔啊，拿个纸啊，一直写，哇，画的乱七八糟的，然后那个老板一讲话呢，他眼睛还不敢看老板，还要这样子头低下去，然后那个眼睛往上飘那种，有没有？心虚，还戴个眼镜，真的。哎呀，所以有时候你说多做多的，在他这样子的人身上，他会不会觉得很讽刺呢？他做的够多了，每天回家那么晚，是不是？但是什么也不是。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我刚好想到，提出来跟大家共勉之吧。自己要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才会知道所谓的多做多的，是不是正在那个行列上，是这样子。我突然也想到了，就是我之前在跟主管聊天的时候，他也提到了一个之前已经离职的一个同事这个同事呢，就是每天都会弄到很晚，就是可能弄到了晚上的8点啊、9点啊、10点啊。但是因为他到底为什么会弄那么晚呢？其实听说啦，就是他在上班的时候花了很多时间在聊天啊，或者做其他的事情，然后反而是没有专注在工作上面。尽管好像每天下班的时间都很晚，感觉好像是应该很认真、很负责。不过呢，其实啊，主管都看在眼里，因为发现他在聊天啊，或跟别人在讲一些狗性撒野时间更多了。所以其实哇，这个加班到很晚也不一定呢是真的，好像很努力，或者是真的做很多这样子一个结果。其实呢，真的不管是主管啊，或者其他同事，应该也都是看在眼里。所以说喽，今天在节目当中呢，来跟大家讨论这个题目啊，多做多得。其实哇，发现了是有非常多的一个前提。当然呢，就是我们平时的一个基底，也就是我们的实力要掌握好之外，也要有这样的福分哦，可以好好的掌握到了这个对的时机点。那最重要的是呢，也不要搞错方向和搞错方式哦，要了解自己到底在做什么，或者是了解自己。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子做才是呢最重要的一个根本。其实呢，在我们的不管是超马的学员啊，或者是在非常多我们在访问的一个同学当中，其实也蛮多这样子一个例子可能在之前的一个人生的际遇当中呢，就忙碌瞎忙了一会儿，然后就完完全全呢事业啊遇到了很大的困难磨难，家庭啊还有人际关系也不是那么的好，但是呢好像怎么样努力，不管是在工作上面的一个加强或者是在人际关系上面的一个加强，好像呢都没有办法呢真的有所提升和调整。不过呢一进入到了超马的系统之后，发现了哇，有这样子一个学员啊，或者是互相的鼓励，然后再加上了导师在不管是每次的活动当中也做了非常多的提点，哇，也渐渐的找到了一个方式，然后再改变了这个方法，或者是更加了解自己所需要的改变努力的方向之后，哇，这样子一个问题呢，或者是困难呢都得到了调整。所以其实在这个学习的路上，我们要学对才会有所方法。导师是子荣这个讲到哈，不管是你刚刚讲那个同事的情况还是我刚刚讲以前那个同事的情况，其实他们一个共通点都是可能在当下的时候他们没有想清楚，他们没有那个智慧或者是
机缘，弄清楚他们到底在干嘛。嗯，所以弄到最后，其实大家眼睛是雪亮的，就看着哦，心中大家有自己的分数。所以我就在想，一个人哦，你说小孩子就算了，如果是成人以后，能不能够把自己的人生各方面看得很清楚，而且呢定义是正确的，好、哦，各方面的一种逻辑啊，它不偏啊、哦，然后真正在做的过程中呢，又因为随时有这个机会的学习有料，所以每件事情都能够做得很好，干脆利落。嗯、那这样子好、哦，可能多做多得呢，派在这个人身上就管用了。反之呢？如果都是比较好、哦、智慧啊未开啊，那一直在昏庸里面呢，这个忙碌中好像总是觉得付出比别人多，但是后面呢被这个人家唾弃的机会也更多的话呢，我想这就是应该是时候啊，要想一想人生是不是要赶快把自己的智慧提升好、哦、那么各方面的见解正确，那么在我们超级密码的系统里面呢，在全世界已经有无数千万人呢，他们也都是在曾经的这个红尘中迷失，然后进入到超级生命码系统以后，发现什么都进步了，嗯，什么都抓住了，对，然后这个应对进退啊，各方面的拿捏啊、分析啊，都有在这样子的一个主题上啊，能够把握了。我想，如果全世界有那么多人都已经得到因此的这个祸福绵绵呢、啊？当然我也很希望所有的听众朋友们在百忙中啊也能够来做科学的实验，看看你可不可以跟别的读者一样，也因为接受了超级生命码这个系统的洗礼，让你的人生呢永远是好、啊、四两拨千斤呢、啊、幸福圆满岁岁年年。嗯，是这样子，没错，因为真的努力，尽管呢要非常非常的花心思，但是呢努力要用对方向，我们真的才能够获取到了一个成功的一个机会哦。所以呢，这样子一个智慧要如何有所提升呢？也欢迎大家可以更多的了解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可以在网站上面或者是粉丝团看到了蛮多不同的一个讯息，而我们在手机当中也为大家开发了超级生命密码的梦想舞台手机APP， 不管是在安卓程式或者是 iOS 系统，其实呢都可以做下载，里面呢除了会有好多好听的歌曲之外，也会有很多的最新消息，还有相关的一个学习的一个内容，也欢迎大家呢除了在网络上面得到这些资讯之外，另外呢我们在全世界各地都会有超级生命密码的圆满人生精英会，在这个精英会当中呢都会一起来导读到的就是太阳圣德导师所出版著作的书籍，另外还有学员们彼此分享的一个时间，不过呢因为在全世界各地的精英会时间地点都大不相同，也欢迎大家可以透过了官方网站或者是手机 APP 当中的客服来进行询问，就可以找到我们最适合参加的精英会的时间还有地点，又或者是大家想要拨打电话来询问更加详细的内容的话，也可以请大家先把这支电话抄写起来，在一般的上班时间礼拜一到礼拜五的时候来拨打台北的电话02-5599-5439，台北的电话是02-5599-5439，就邀请大家呢一起来多加的认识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让自己的努力呢真的有所收获，多做呢真的可以多得了。所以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再次的感恩太阳圣德导师在节目当中持续跟大家做一些提点还有建言，谢谢导师，谢谢子荣，谢谢大家。感恩太阳圣德导师在本周精彩的一个提点哦，每个人呢都想要在我们自己努力付出之后有所得，对不对？不过呢，如何用对方式找对方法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了，就请大家可以透过了更多的机会，更多的一个学习来更加认识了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了。所以呢，除了我们的广播或者是在 Podcast 当中搜寻福到你家的节目之外，另外我们也在今晚每周六的8点钟在脸书还有 YouTube 频道当中有因为你的影音节目，音是音乐的音，我们会透过了短分享还有好听的歌曲演唱方式来跟大家分享了超码的种种了，所以呢也欢迎大家在晚上的8点钟在脸书还有 YouTube 频道当中搜寻因为你，一起加入我们的影音节目内容了。而在今天的福到你家的节目最后一首好听的音乐作品，同样也是来自太阳
盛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好听音乐，叫做《天地的爱》，也希望呢大家都可以收获满满，福气满满了。我是子荣，我们下周六同一时间同一频道，在中午十一点钟到十二点钟，我们空中再会喽，拜拜。天地的爱，天地的爱，爱能让你我穿在一块。天地的爱，天地的爱，好温暖，好可爱。你看那幸福花开，无边无际，广阔四海。幸福花开，广阔四海，有了交代。你看，你看，天上人间，日月西台，一直都在，何可爱，滋润灌溉，是爱。白雪皑皑又春暖花开，品愁几愁落袖拥捧。可期无限精彩，天地的爱。